以一个疯狂粉丝的父亲为题，大篇幅萧敬腾粉丝 Yuki 父亲刊登广告，表示女儿支持老萧，却被指控骚扰，长期精神压力太大，十天前企图轻生，人还在台北精神病院，希望大家给予理解。萧敬腾和 Yuki 原本交情不错，闹到对簿公堂。2016年 ，Yuki 辱骂萧敬腾与经纪人 Summer 是败类恶毒的巫婆，还暗示老萧和他发生一夜情，遭判决败诉，赔偿80万。Yuki 在四大报以本名阴山有纪登报向两人道歉。同一天，父亲出手买更大的版面，替女儿抱不平。娘はそれは関係ないと言ってますから、娘を信じております。爱女心切的 Yuki 爸爸阴山次郎大有来头，他是东芝半导体代理商，曾创下27亿台币营业额的成绩，也让女儿豪掷千金力挺偶像，遗憾最后变掉收场。都没有做，就是坐在那边，跟普通人都一样。被冠上疯狂粉丝称号 ，Yuki 和老萧交手好几回合，一举一动也被放大检视。我也很担心未来，我的同事跟我的家人。会有什么样的遭遇 ？Yuki 的行为一度让萧敬腾很困扰，对 Yuki 试图轻生和住院疗养，老萧经纪人 Summer 表示，希望他能保重身体，展开新人生。就被失去吧，祝你幸福和快乐。追星追到登报赔偿 ，Yuki 付出惨痛代价，但父亲用千字文替女儿发声，来了一记回马枪。记者陈正茂、王磊瑜台北报道。